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学识 Plus。这次我想为大家介绍一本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书，书名叫做《HSP 上班族》。乍一看这本书的封面和标题，很容易让人误以为它是一本偏向商业、职场技巧类的书籍，但实际上，它并不是单纯在教你如何提高业绩，如何在竞争激烈的环境中胜出。作者并没有用成功法则或是高效沟通技巧来包装这本书，而是选择了一种更安静也更贴近人心的方式。他通过故事的形式，描绘了一位内心敏感、带着创伤，并不擅长表达，也不擅长在人群中争夺注意力的普通上班族，慢慢展开了一段关于自我认同、人际关系、奉献以及成长的故事。我相信很多读者在阅读这本书的时候，都会在主人公身上看到自己的影子，尤其是那些明明已经很努力了，却总是得不到认可，明明并不是懒惰，也不是不负责任，却常常被评价为不够积极、不够有存在感，明明不想逃避，却在与人相处时感到疲惫，在会议、寒暄、应酬之后，需要花很长时间才能恢复能量，一次次失败之后，开始怀疑是不是自己哪里不对，是不是这种性格本来就不适合这个社会的人。接下来我会先简单介绍这本书的故事内容，然后分享其中2个让我特别受触动，也对我产生很大启发的部分。故事的主人公叫铃木达也，今年30岁，他是一家网络制作公司的销售员，已经在这家公司工作了整整8年。在这8年里，他一直觉得自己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，每天按时出勤，认真完成被分配的任务，遇到失败也会反省自己是不是哪里做得不够好。可现实却非常残酷，在公司40名员工中，他的业绩长期排在倒数，几乎一直徘徊在倒数第30到第40名之间。他并不是不努力，只是在需要主动推销，需要不断与人交涉，需要快速回应他人期待的工作中，他始终无法表现得游刃有余。更让他痛苦的是，他并不清楚问题究竟出在哪里，他只是隐约感觉到自己好像总是慢半拍，总是无法用恰到好处的语言表达自己的想法。而过去的他其实并不是这样的人。在学生时代，他和朋友们一起跳街舞，那是一段他至今仍会反复回想的时光。那时的他投入热血，能够毫不犹豫地把情绪交给身体，把想说的话交给舞蹈。他们甚至在比赛中取得过相当不错的成绩。然而一场意外改变了一切，他的挚友青木在一次街舞比赛途中遭遇了严重的交通事故，失去了右腿。那次事故成为了2个人人生的分水岭。在事故发生后的那段时间，达也经常去探望青木，但每一次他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看着曾经一起在舞台上挥汗如雨的朋友，如今躺在病床上面对完全不同的人生，达也感到恐惧，也感到无力。最后他只能反复说出那些最表面的安慰：没事的，加油，你一定可以的。对达也来说，这些话也许是出于善意，但对青木而言，却像是无法触及内心的空洞语言。青木始终没能从失去右腿的巨大打击中恢复过来，他渐渐地不再回应这些听起来像关心，却无法真正理解痛苦的话语。后来青木辍学，进入康复中心，并搬离了原来的生活环境，2人从此渐渐断了联系。而达也却在那之后一直活在自责之中。他开始反复回想自己当年说过的每一句话，为自己的轻率无力以及逃避感到深深的后悔。从那时起，他变得越来越害怕用语言去表达自己，他担心自己的话会再次伤害别人，也因此在职场中，在人际关系里，他变得越来越沉默，越来越退缩。青木的重逢
故事真正的转折点发生在20多年后，青木主动联系了打野。再次见到青木时，打野几乎不敢相信，站在自己面前的是当年的那个朋友。青木的性格几乎没有改变，依然坦率、直接，充满行动力。他现在经营着一家护理机构，事业非常成功，有了家庭，也有了孩子。更让人惊讶的是，从1年前开始，青木重新开始挑战街舞，并以参加世界级舞蹈比赛为目标，甚至是带着一支跳舞。当然，他已经无法像过去那样自由的跳舞，身体的限制非常明显。但即便如此，他从未想过放弃，那种即使知道不可能完美，也依然选择挑战的姿态，让打野深深震撼。第二个重要人物山田，除了青木，书中还有一位非常重要的人物，那就是和打野在同一家公司工作的营业员山田。山田并不是那种天生外向话很多的人，私下里他甚至有些内向，但在面对客户时，他却能够自然地表达自己，善于倾听，也懂得如何建立信任。他注意到了打野的困境，并没有用你要更积极一点这样的评价去否定他，而是主动向打野分享自己的经验，告诉他沟通并不一定要说得漂亮，有时只要真诚的倾听本身就是一种力量。过程并不轻松，打野也多次想要放弃，但山田始终耐心的陪着他练习、调整、反思。在青木与山田这两种完全不同的力量影响下，打野开始慢慢发生改变，倾斜的生命体，奉献的意义。接下来我想分享第一个让我非常受触动的片段，那就是青木提到的人是一种渴望奉献的生命体。青木回忆起自己在高中事故后进入康复中心的那段时间，在康复中心的旁边正好有一家护理机构，他本来就很喜欢和老人相处，于是经常去那里帮忙聊天。在那里他认识了一位行动不便的老爷爷，这位老爷爷常常说，我想早点知道情况，不想再给家人添麻烦了。因为失去了右腿，青木一开始也非常害怕，他担心自己会成为别人的负担。但在与老爷爷相处的过程中，他渐渐发现，即使自己行动不便，即使人生被迫中断，也依然可以为别人做些什么。他们一起做甜点，一起学习电脑，一起聊天。慢慢的，老爷爷的状态变得越来越好，也不再说那些消极的话了。正是这段经历，让青木下定决心学习护理，并最终创办了自己的护理机构。我非常认同青木的这句话，人是一种渴望奉献的生命体。如果我们回想一下童年的时候，就会发现这一点其实非常自然。小时候，我们会想帮爸爸妈妈做家务，想学着做饭，想倒垃圾，只是单纯的希望看到对方开心，露出笑容。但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们逐渐害怕奉献，害怕被期待，甚至厌倦他人的期待。也许正是那些被否定、被比较、被忽视的经历，让我们慢慢远离了内心原本的愿望，从羞耻到酷。第二个让我非常感动的主题，是从羞耻变成酷。青木重新挑战曾经放弃的 break dance， 并决定参加世界级比赛。在街头练习时，他会被围观，会摔倒，会显得格外显眼。他的孩子曾经对他说，一个带着一只的大人在街头跳舞摔倒，还被人盯着看，真的很尴尬。但青木却这样回答他，我不觉得尴尬，如果我现在放弃才是真的尴尬。我一开始就不可能很完美很帅，但我可以通过努力慢慢变得更酷，这样的话尴尬也会变成酷。在书的最后，当孩子看到爸爸在舞蹈预选赛中拼尽全力挑战自己时，他终于真正理解了这句话的意义。这个场景让我非常感动。自从有了孩子之后，
我发现自己对这种父母与孩子的故事会变得更加敏感。我们是否也随着年龄增长，越来越不敢去做看起来很尴尬的事情了呢？害怕失败，害怕被嘲笑，害怕再次受伤。但正如这本书所传达的那样，只要不放弃努力，只要坚持自己的信念，即使是尴尬，也可以变成一种酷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本非常温柔却又充满力量的书。它并没有告诉你你要变得更强，而是轻轻地提醒你，也许你并不是失败，只是太习惯把自己放在一边。而创伤、羞耻与失败并不一定是人生的终点，真正重要的不是我们怎么说，而是我们想要传达什么。如果你正在因为过去的经历而低估自己，如果你觉得自己不擅长表达，害怕与人交往，也许这本书会给你一个重新看待自己的机会。有时候，只要先允许自己慢一点、安静一点、敏感一点，承认自己确实会受伤，确实会疲惫，但依然渴望与世界产生连接，就已经是一种很了不起的勇气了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内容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